那我们讲大圆满法啊，这个大圆满法呢，就有人问我，说："师尊，你讲大圆满法讲那么久了，那大圆满法到底有什么灌顶？啊，有什么灌顶？啊，其实大圆满法的灌顶啊，跟我们平时在修法的灌顶，其实相差不大，但是有两个比较重要的，有两种。"是比较重要的灌顶，将来要给大家灌。为什么说相差不大呢？其实灌顶在密教里面，灌顶就分成四个次第，就是一层一层的。啊，第一层的灌顶我们称为瓶灌顶，啊，就是用那个灌顶瓶，这个瓶灌顶。第二层的灌顶，就是属于内法的灌顶，那是要吃下红色的花跟白色的花。那你发呢，要供养花的时候啊，要供养很多的花，但是只吃下一片的红色的花瓣跟白色的花瓣。白色的花瓣表示白菩提，红色的花瓣表示红菩提，也就是开始修内法。你只要瓶灌顶相应了，就可以进入第二层。也有，现在也有这样子，还不到相应，但是你已经开始修内法了，就是内法跟本尊一起修，一起合修，上师本尊内法一起修，啊，就有二灌啊，红白花。那么三灌呢，就叫做触灌顶。就是无上密布的灌顶，那必须要，因为你内法已经成就了，你认为你通通成就，也懂得空性了，也懂得这个无漏浊佛明点，你都修得差不多了，那你到了无上密布的时候，就叫做触灌顶。触灌顶是两个人一起来灌顶，不是一个人。两个人一起来灌顶，就是一对夫妇一起来灌顶，啊，就是有一个道伴，你已经有一个道伴，那么在做触灌顶。触灌顶呢，就是用笔，啊，这个以前不是用笔啊，现在因为是时代潮流，就用了笔，啊，笔啦，沾红色的。也就是红色的朱砂，然后去触，去触，这个是触灌顶，那是三灌。那么四灌呢，其实就是大圆满法的灌顶。大圆满法本身来讲，有很多有各种形式的大圆满的灌顶，像寂光法也是大圆满的灌顶之一。啊，其中有两个比较重要的，一个重要的，几乎到了最重要的时候，师尊会给大家做这样子的灌顶。一个就是五佛圆顶灌。啊，师尊在16世大宝法王卡玛巴那边呢，做过五佛圆顶灌。五佛圆顶灌，他是先教你。什么叫五佛圆顶灌呢？就是眉心轮毗卢遮那佛，喉轮阿弥陀佛，心轮阿出佛，髻轮宝生佛，啊，密轮不空成就佛，跟你的四肢，两只手跟两只脚都是不空成就佛。那么这也是一种触的灌顶，哈，触这边，触这边，触心髻，触髻轮，这个触密轮跟四肢。但是你触灌顶比较麻烦，这个叫我们现在就流行啊，避免哦变成性骚扰啊，
你处好性啊，这个心计做这个 五佛圆顶观，你这个阿出佛灌顶是要处在，那女生就处在事业线了，啊，不行了，那不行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只摇处，摇处就是拿着这个。拿着这个五佛的幡，然后在你胸前上一指，这就表示处灌顶。啊，你不能真正的好像说你以后当上师的出去啊，师尊讲说要处密轮灌顶，密轮不空成就佛，好，那完了，那你不是？这个不行了，不行了，这个只能够用摇的，啊，摇处，摇处就是说拿着五佛幡点一下，指一下，这个就是表示处灌顶。那么这里呢，就是毗卢遮那佛跟佛母喉轮，毗卢遮那个阿弥陀佛跟佛母心计。阿出佛跟佛母，季轮宝生佛跟佛母，密轮四支是不空成就佛跟佛母。这时候啊，你就观想佛父跟佛母这个留下的所有的甘露，在头，在喉，在你的心，在你的迹，在你的密，在四肢，全部都是五佛的甘露，五佛的甘露，很清凉的甘露，灌顶完了，很清凉的甘露，充满全身，然后把自己所有的一切的业障，从这个你的毛细孔全部流出去，黑色的全部流出去。啊，这个就是五佛圆顶观，他会教你。那你要怎么观想五佛？会教你观想五佛，啊，观想五个佛母跟五佛，那么他们流出的甘露充满你的全身，然后把所有的你身上的污秽全部排掉，完全清除你的身口意的污秽。跟气脉明点的污秽，这是一种观点，五佛圆顶观。那时候他会教你五佛的所印，五佛的咒语，五佛的咒语，五佛的所印，五佛的形象。啊，这一种观点就是了，就是很重要的修大圆满法的观点。再看看有什么笑话啊？有一对夫妻关系不好，丈夫呢常常想着要把妻子离婚，另外再娶。妻子便这个威吓丈夫说：“有朝一日，你要是敢变了心，我会买药毒死你不可。”丈夫说。你下毒之前千万要告诉我，我提前写好遗嘱，求这个法官啊别判你死刑。妻子十分高兴，讲到底是一日夫妻百日恩啊，难得你还对我这么好。丈夫说，不是的，因为我怕这个法官判你死刑，你阴魂追到阴间，我不是又得跟你过日子吗？哇，这个恨得厉害。我们修这个五佛圆顶观，是跟五佛非常的亲密，跟五佛非常的亲密，五佛就等于大圆满法的第二代祖师。第二代祖师
你修大圆满法就是要跟他亲密啊，绝对不能分离的，时刻都不能分离。灌了顶以后，你时刻都不跟你自己的这个灌顶的这些诸尊分离的，不可以分离的。所以我们跟我们的本尊啊，跟我们上师啊，跟我们的这个护法、啊、是时刻不分离的啊，时时想念的，不能跟护法吵架，也不能跟上师吵架，也不能跟你的本尊吵架啊，本尊吵架就完了，就很麻烦了啊，本尊一不理你啊，你这一世永远不要想相应了。护法一不理你啊，你永远不要想相应了。另外，你跟上师吵架啊，跟上师讲道理啊，最好不要讲道理，因为讲道理绝对是吵架。不讲道理啊，不讲道理最好，但是不讲道，其实你有你的道理啊，我有我的道理啊，啊，只要讲道理就是完蛋了，最好什么都不要讲，没有什么道理好讲，因为你跟你先生讲道理，像女士啊，说跟你先生讲道理，那差不多也是要吵架，啊，先生跟太太讲道理，太太还跟你讲道理啊，太太是没有道理可以讲的，你只有听他的了。你看，所以讲道理，这绝对不是好现象。不要跟你上司讲道理，因为你跟上司讲道理，上司一定把你 lay off， 对不对？这是绝对不能讲道理的。你跟政府讲道理，好，你有你的道理啊，他暗中啊，这个监听你的电话，你讲什么道理，我就找你毛病，绝对完蛋的。所以最好什么道理都不要讲，你也不要跟你的上司讲道理，不要跟本尊讲道理，不要跟护法讲道理，没有什么道理好讲。总之，我们以前当军人，军人的天职是什么？服从，就是服从，我服从你，你长官讲了，我就是服从，无论怎么样，就是一个服从而已，没有什么道理好讲。不要讲笑话了，再讲第二种灌顶。这一种灌顶更大，要灌什么顶？阿麻尔达佛，阿麻尔达佛的灌顶。阿麻尔达佛就是本初佛，本初佛的灌顶，就是大圆满第一位传法的祖师，就十六地的佛阿达尔玛佛。毗卢遮那佛还是十三地的佛，阿达尔玛佛的灌顶最大。你得到阿达尔玛佛的灌顶，你大圆满法什么都可以修。怎么灌顶呢？也是一样，阿达尔玛佛佛父跟佛母住在你的眉心轮、喉轮，也是阿达尔玛佛，也是佛父跟佛母，在你的心轮，也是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在你的际轮，也是阿达尔玛佛，在你的密轮，也是阿达尔玛佛，在你的双手双脚，也是阿达尔玛佛。因为除了这尊佛以外，这尊佛只要一出现，本初佛只要一出现，所有的佛全部化为本尊佛，
全部都是，就是他就是全部了，他就代表全部的佛。所以你观想你的眉心轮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喉轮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这个心轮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髻轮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密轮阿达尔玛佛跟佛母，四肢也是一样，阿达尔玛佛跟佛母。Om Beja阿达尔玛梭哈，就是这样子而已啊，他的咒语啊，他的手印就是毗卢遮那佛，毗卢遮那佛的手印，一样的一个咒语。五佛来讲，五方佛代表五种智慧，合起来就是阿达尔玛佛，也是中央毗卢遮那佛。五种智慧全部在你的印上，全部在你的印上，也是这样子的一个啊，五支印，啊，五支印，五支前印，就是这样子的五支前印。那么它有它的形象，蓝色的。那么佛母是白色的，它是蓝色的，佛母是白色的。那你有了形象，有了手印，有了咒语，接受这个灌顶，就是大圆满最大的灌顶。大圆满最大的灌顶是有形象的灌顶，还有所谓暗示的灌顶，还有很多暗示的灌顶。我跟大家讲啊，什么是灌顶？我们现在的灌顶比较随便啊，这个本来是给大家方便，以后就变成随便啊，方便了，给大家方便，那么大家以后大家就变成随便。随便呢啊，寄100块钱给师尊，师尊你讲的本尊那么多都可以摇灌的啊，100块美金呢，1块钱灌一个顶啊，就是100块，所以请师尊给我灌100个灌顶啊，100个灌顶就积100块，要灌100个灌顶，1块钱一尊。哇，他一下子就灌了100个顶了。这就是给大家方便，就变成随便啊。摇灌顶有很多摇灌顶，他一次要灌哇好多的，好多尊，你到底有没有修啊？100尊当中，你修哪一尊啊？100个顶，你到底有修哪一尊啊？你有修一尊，你就非常了不起，就修那一尊就好。其他99尊，你都不用摇灌顶，至少呢100块钱的美金还可以买一点贡品，啊，剩下的还可以包一个红包。所以这个灌顶不是开玩笑的，在密教以前藏密灌顶啊，像做阿弥陀佛灌顶好了，因为我们今天是阿弥陀佛本那个同修阿弥陀佛嘛，你绝对这个宝瓶里面要做阿弥陀佛灌顶，好，你先修阿弥陀佛法，上师先要修阿弥陀佛法，然后以这个宝瓶在你前面修，你看见阿弥陀佛或者他的灵光进到这个宝瓶，真正阿弥陀佛的甘露在这个宝瓶里面，阿弥陀佛在这个瓶子里面，他流出来的甘露在这个宝瓶里面，这时候触顶持着法器，你修阿弥陀佛法，念阿弥陀佛的心咒，你感应到相应到阿弥陀佛进入宝瓶里面，这个时候你才有资格以这个来给弟子灌顶。如果阿弥陀佛你说好，我给你们阿弥陀佛灌顶了，那我也没有修阿弥陀佛法，
啊，你们也没有修阿弥陀佛法。好啦，啊，阿弥陀佛没有请来，我这个水就给你灌顶了。那个叫做尿水灌顶，尿水灌顶，一点益处都没有，白开水灌顶，白水灌顶，白开水会把你烫到，白水，白水灌顶。那个是没有用的，一定要触顶啊！本尊确实进来了，这个时候你持瓶给他灌顶才有用。在西藏呢，他们要念阿弥陀经，至少念七天七夜，一直念经，一直念这个经。你要灌这个，像明天呢、啊？啊，我们有这个明天的护摩，是做那个 Om 玛尼之一所哈，是玛尼之天的灌顶。那你至少有做护摩，请了玛尼之天来。那玛尼之天呢、啊，这个加进到我的身中，我再加持那个玛尼之天的幡，啊，这个船幡。那就可以给大家做灌顶，那个就可以。你玛尼之天，你做了玛尼之天护摩，玛尼之天没有下降，你就给人家灌顶，那个上师就触了法，就违规，就有过失，受灌顶的也有过失。所以一般来讲，他们那个在藏密做灌顶，他先做沙曼陀罗，沙曼陀罗至少要做三天。沙曼陀罗好像十轮金刚，他做十轮金刚的沙曼陀罗，然后念十轮金刚续，就是念他的经，祈求十轮金刚下降到沙曼陀罗，然后再让弟子进到这个十轮金刚的坛城。接受啊，上师的加持给你灌顶，这样子才算是灌顶。至少他你要念十轮金刚的经典，念少最少要念七天，很严格规定的。啊，像我们现在呢，灌一个顶，好，拿着红包，啊，走过去就是跟着这个节拍。走过去，摇摇摆摆这样走过去啊，灌了，终于灌顶了。你心里你要知道，你要结十轮金刚的手印，要念十轮金刚咒 ，Om Ha Kamala Valaya Soha， 你不能 Om Ha Kamala Valaya Soha，Om Ha Kamala Valaya Soha， 就一边跳舞一边过去这样。你脑海里面还要想着十轮金刚是什么形象啊？这身口意都在十轮金刚，这代表身啊，念咒代表口啊，意念就代表形象啊，身口意都代表十轮金刚，这样走过去，这个时候的灌顶，十轮金刚才会加持你。不然大家反正拿着一个红包过去了，好了，扣了红包丢下去了，啊，一块钱呢、啊，啊，一块钱的那个硬币啊，咔，那两块钱相撞，咔，我不知道那个硬币现在有多少钱，一块钱的硬币，美金啊。哦，美金 25 cents 的啊，没有一块钱的啊，有啊，有一块钱的，有啊，有啊。总之不要弄想出来，人一想出来啊，这个人家就知道你放的很少，要放下去没有声音的。这个要慎重，要慎重。就是说你重于这个法，你就要把恭敬心拿出来，
把你恭敬这一尊的心拿出来，并不代表什么，但是你也要献供养，好像我们灌顶一定要供养。献供养的话，你们用这个好像是说，你金刚神要用酒，要用生的牛肉啊，酒啊跟生的牛肉是必备的。如果是你灌顶的是菩萨，那你用鲜花素果就可以了，或者你用饼干，用什么你喜欢的，你喜欢的佛跟菩萨用你喜欢的。那个如果是天神，那个天神喜欢什么你最好供什么，让他心欢喜下降，然后来给你灌顶。不是上师给你灌顶哦，不是我给你灌顶哦，你灌哪一尊就是哪一尊下来给你做灌顶啊，这一点是很重要的啊。所以灌顶在密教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，你能准许你修那个法，就是灌顶了以后，也就是准许你修这个法。你做了大圆满的灌顶，就准许你修大圆满法。啊，五佛圆顶灌最高，还有毗卢遮那佛，啊，这个阿达尔玛佛是最高最高。那五佛呢，是次的祖师，阿达尔玛佛是最巅峰的佛，最巅峰的佛。大手印、大圆满，他的传承都来自于阿达尔玛佛。所以白教的大手印跟红教林玛派的大圆满法，跟这个格己派的大手印法，同样一个祖师。那么他第一个传的是五方佛，大圆满法第一个传的是五方佛，那大手印法第一个传的就是宝义童子，宝义童子就是莲花童子。所以格己派的大手印法啊，师尊前学过大手印啊，他有四个灌顶：专一瑜伽、离系瑜伽、一位瑜伽、无修瑜伽啊，这四个层次的灌顶其实是一样的，跟所有的灌顶是一样的啊。这四个瑜伽，这个专一、离系、一位跟无修，你真正修到最高的大圆满就是无修。真正大圆满了就是无修。那么你这个灌顶有灌相出来是最好，没有灌相出来也不要紧，你修到灌相出来。什么叫做灌相？修大圆满法也有所谓的灌顶的时候，也有第一次灌顶就出现灌相的。第一次灌顶你就看到明点空观。明点空观是什么东西啊？就是我们常常讲的波叶光啊，圆的、白白的、一圈一圈发亮的，再放大一点，它里面有坛城，有曼陀罗，有曼陀罗在里面，本尊就坐在那一圈光里面。你看到的光是明点空光，也就是叫做波叶光。波叶光也就是本尊的坛城，本尊的一个坛城，圆形的一个坛城，非常漂亮的。照到波叶光的请举手啊，照过波叶光的白色的啊，圆的，很多人照过光啊，很多人拍照的时候拍到，尤其在做法会的时候，你拍到哇，好多的光，很多的活菩萨下降，还有，你不要以为都是活菩萨的，也有天神的，
那么也有精灵的，也有鬼的，也有鬼的。啊，尤其你在做超度的时候啊，做无遮的超度，拍到的拢不不微，小小的，小小的，很像雾一样的，那个都是鬼灵，很多是鬼灵。所以你啊，以前我记得图登达尔吉上师给我一个水晶球，一个水晶球。啊，卢师尊，这个水晶球给你。我说给我水晶球做什么？我家里有好多水晶球，啊，我有这么大的水晶球，啊，也有别的颜色的水晶球，白色的水晶球。他跟我讲，你不知道啊，这个水晶球叫做明点空观的代表。师父给你一个水晶球，用水晶球给你加持，给你暗示，就是叫你看明点空观。啊，刚刚我在这边修法的时候啊，我看到的是什么？彩虹 ，rainbow。啊，我经常啊，因为要就刚刚入定啊，入三昧地，眼睛一闭，我做了几下保平气，静下来，然后我就看到，看到了彩虹，眼前就有一彩虹，哇，这个就是一种像，一种像。你看到了第二种的观相，就是彩虹。大圆满有四种观相，啊，夫妻两个人吃饭的时候，妻子讲，你现在怎么老是挑鱼身上肉多的地方吃？记得我们谈恋爱的时候，你都只吃鱼头跟鱼尾，余生都留给我的。丈夫说，现在情况不同了吗？现在我是在吃鱼，当时呢，我是在钓鱼。结婚前跟结婚后是不一样的。那么我们是这样子哦，你受了灌顶就代表结婚，你跟这一尊结婚了，你跟这一尊结婚了。结婚前你什么都没有看到，你灌了顶，大圆满法灌顶给你的时候，你如果产生灌相，或者你修了产生灌相，会看到彩虹 rainbow 的光，非常的好。这是好的观相，表示说你在修行当中，你可以看到明点空观，看到彩虹，都是好的现象，象征着你会修这个法会有成就。如果你观这一尊，你有了观相，那表示你修这一尊绝对是对的，绝对就是对的，修这个法绝对就是对的。你没有产生观相也不要紧，努力的修还是会出现观相，一出现观相出来，就表示说这个就是绝对对的，这一尊就绝对是你的本尊。那观相也有很多种，那么这里讲的是大圆满法的四种观相。再来一个，你看到日光，看到太阳了，眼睛一闭，太阳出现，太阳光，啊，太阳光出现，看到太阳光，就是你修这个大圆满法绝对会成功。你观完了顶，看见月亮了，月光，啊，月亮，看见月亮发出光芒，也表示你修这个法是正确的。它出现了观相，另外还有出现五色光。什么是五色光啊？
地水火风空五种颜色。而我们灌过这个观音生坛城的法的举手一下，观音生坛城，你观想观音生坛城的时候，先观想地的光、水的光啊，地水火的光、风的光，然后再来出现观音，四个颜色就可以了。空是没有光啊，空是没有光的。地水火风四种颜色的光出现在你面前，也是观相。眼睛一闭一看，灌顶完了，眼睛一闭一看，哇、哦！啊，师尊现在哈、哦、没有灌顶，但是我看到明点空光排成一大排，很长很长的明点空光，就是整面都是明点空光，都可以看得见的，一定看得见的。你修大圆满法，一定受了这五佛圆顶观跟这个阿达尔玛佛的观，就可以看到四种观相：地水火风的光啊，地是什么颜色啊？黄色。水是什么颜色？绿色啊。火是什么颜色？红色。风是什么颜色？蓝色。对了，你看见这四种颜色产生出来，或者你看到只有一种颜色也可以。地水火风这四种颜色出现有观相，你修这个法绝对是正确的。然后你看到彩虹 Rainbow 也是好的，修这个法是正确的。你看到明点空光，刚刚我眼睛一闭，一整排全部都是明点空光，明点空光一整排啊，这个表示修这个大圆满法是正确的。那么你再看到啊，这个太阳的光跟月亮的光，就表示你修这个法是正确的，而且一定会有成就，一定会有成就。那没有成就的，眼睛一闭，哇，乌沙沙啊，一团黑暗，一坨一坨黑暗，那就惨了。这个好像是这样，有一个年轻人爬山涉水，经历了很久，终于找到隐居在山中的禅师。他迫不及待地问：“我长得丑，我该怎么办？”那个禅师就跟他讲：“长得丑了，就应该像我一样。”青年点点头，心如止水，独善其身。这个禅师讲：“不，长得丑就要像我一样的，赶紧找一个深山躲起来。”这个不是怎么好笑，不过告诉大家啊，你要修行，真的不要像大索印法。第一个是专一瑜伽，你要专一的时候，你必须要闭关啊，闭关就是离开人群啊。你要离戏，离开人间的游戏，那就是在深山里面隐居啊。这两个都是的，一位你就可以下山了。你到了一位的时候啊，你已经跟本尊相应了。啊，你已经修行有成就了，跟本尊相应，你可以下山去度众生，就可以在人群当中渐渐的去度化众生。
啊，师尊也要闭关的，啊，也要闭关的。刚来美国就在凌仙阁，啊，也闭关了一段时间。那隐居的时候，除了吃饭出来，其他时间都是在自己的房间里面。吃饭当然要出来啊，因为我自己不会煮饭了、啊。啊，连吉上师虽然这个侍啊当我的侍者，那、啊、他也不会煮饭了、啊，他也是男生啊，也不会煮饭了、啊。嗯，所以我们两个人都出来吃那个自助餐了、啊，啊，自助餐是最简单的，台币50块，啊，等于美金多少钱？1.5块，1.5块就一餐，啊，50块钱，台币50块，那时候吃的台币50块，我回来啊，瘦了20公斤。我在台湾3年半闭关了、啊，回到美国来，瘦了20公斤呢、啊，瘦了20公斤呢、啊。20公斤呢、啊，20公斤的肉很重呢、啊，你称看看20公斤，20公斤呢、啊，很重啊。那时候才剩下多少？哇，好惨！我不知道几磅了、啊，反正瘦了20公斤，回来一量，瘦了20公斤，被莲子一上师这个吃50块钱的自助餐吃出来。总之每天就是吃一碗白饭，啊，那个大众汤也是每个人都去舀那个汤的，大众汤那叫大众，每个人都舀那个汤来喝的，一碗汤，那一小片肉吧，青菜，然后再一个算什么东西啊，好像一个荷包蛋啊，或者是这样子，就是每一餐都吃这样子。瘦了二十公斤回来，50块钱，50块钱那个时候可以买一个便当了、啊，在台湾是可以买一个便当，现在一个便当100块嘛，啊、哦，也有比较贵的吧，哦，50块钱还有，50块钱一个便当，但饭比较多吧，我们那时候一碗饭呢、啊，你要加钱一碗饭还要给几块钱的哦，还要给5块钱哦，一碗饭还要加5块钱哦，嗯，不是饭让你吃不要钱的 ，all you can eat 没有的，摆在那里自助餐不是 all you can eat， 是要算钱的，你哪样菜几样菜几样菜加起来差不多50，他给你算好，所以要闭关。你闭关专修哦，比较好，不接触，所有一切的声音都没有，你看不到什么，你也听不到什么，那时候最专一。专一瑜伽要闭关，啊，离系瑜伽要上山，要登山，要到深山里面去。一位瑜伽可以度众生，你已经相应了，可以下来度众生。无修瑜伽。那就更厉害了，你无修就是修，那就是差不多接近大圆满，大手印跟大圆满相差不大，但是不同有不同的地方。那么大圆满法呢，你要看到这四个相出现，你修到有这四种相出现，保证你修的是正确的。在灌顶聚光法，你把所有的光聚过来就有成就。再讲笑话吧。这是只是啊，这个懂得国语的才听，懂得华语普通话的才听得懂。过中秋节，这个单位发月饼。中午同门吃了一块月饼，然后去赌钱，结果输了一个中午。
晚上下班一看叶秉和，就气得大叫：“怪不得我一个中午都不赢，原来这个叶秉啊是乳酥做的，奶酥啦，还是乳酥还是奶酥？奶酥啦，奶酥啊，奶酥做的，是奶酥做的，所以他当然输啦，一定输的。”这个也是有相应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吃了奶酥啊，一定去赌钱一定输啊。有一个80岁的老翁啊，身体非常的强壮。有人问他健康的秘诀，他说：“因为每一次跟太太如果跟我吵架，我就出去散步。50年来，我几乎天天都要出去散步。”所以他身体很健康啊，哎，这个是好方法。只要太太跟你吵，你就出去散步，哦，啊，到哪里散步我们就不知道了。不过他散步散出来，散出一个身体非常的健康，因为年纪大的人唯一最好的运动就是走路，最好的运动就是走路。啊，年纪大的人要记得了。这个医生正在用听诊器为一个漂亮的女士做心跳检查。当一手将这个听诊器的一头贴在女士的胸前以后，便用死死的眼睛盯住女士的胸口看。过了一会儿，这个女士就不耐烦问了：“医生，你在给我检查什么？”医生认为说：“哦，对不起，因为他眼睛一直看人家的胸部嘛，他当然就解释。”我是很专心的听你的心跳。女士就问了：“你难道有特异功能吗？”医生问，医生就讲：“没有，我没有特异功能。”这个漂亮的女士就很迷惑的讲：“那你为什么不把听诊器放在你的耳朵里呢？”她只用按在那里，忘了的听诊器放在耳朵。要听好久啊，这个就是专一瑜伽啊，专一瑜伽。这个专一瑜伽是这样子专一的吗？不是，当然不是。我们专一瑜伽就是要闭观专修那一尊，观想就要正确的想那一尊，其他没有乱想的。那个医生也是专一瑜伽，但是他专一不对。那以前有一个女士，她也是坐在一个餐桌上面，啊，对方是一个男士，也是坐在一个餐桌上面，两个人一起在吃牛肉面吧。那个男的没有吃面，眼睛就一直看着那个女士的这个胸前。那个女士呢，她带走这个一个项链，那个项链上面刚好有一个飞机，有一只飞机啊。这个女士就问对面那个男士啊，他说：“哎，你是很欣赏我这个项链的飞机吗？”那个男士倒是蛮专一的，他就讲说：“其实我不是欣赏你胸前的这个飞机的这个项链。”我是欣赏飞机场。这个也是专一啦，但是这个专一也是专一错了。我们学佛的专一，唯一的专一，就是在你现在修的那一尊上面，专一的想念那一尊。那么你想念他，他也会想念你。你念他的咒，触动他的心，你观想他，然后触动他的心，结他的手印，他的身印，他就会下降的。
这个就是专一在修一个本尊。 Om Mani Padme Hum。